我想我有很多问题，我觉得很多事情我都不明白。到了今天，我们变得这个情况，不论你在社会里面也好，在舞台里面也好，这个时代面对的问题，也是需要我们很冷静的去看。通常很多人对我有一些评论，就是说容颜症。只会提问题，他不给你答案。这句话其实有问题的，因为我不是老师我不是那个传统的老师，就给一个绝对的答案。我觉得讨论是很重要，所以提问题、分析问题很重要。所以有了问题之后，有讨论，有集体的互动很重要。很多时候可能也是创意的开始。艺术家什么时候在什么情况下面艺术家变了知识分子，然后知识分子什么情况下面变了革命分子，然后在什么情况下面革命分子变了反革命分子，这几个问题是一层一层的去的。其实也在提出来说，你搞创作是现有的社会环境里面，你可能慢慢慢慢会思考关于责任的问题，然后你一碰到责任之后，下一步可能就会碰到这个社会改革的问题，之后就会碰到这个碰到一些政治的边缘。OK， 所以这几个问题，四个问题吧，我印象好像是，我想对，尤其是台湾跟国内的朋友来说是他们会有很多很多反思的。夜奔第一次做的夜奔，其实是这个内容跟形式全跟后来发展的是有很多出入的。第一次是挪威要做中国挪威建交50周年，挪威的负责文化的朋友就坚持要请我去在他们的这个演出里面参加这个演出。当然这个演出一半是北京区在策划的，那他就要另外一半是由我来策划，那就变了一半是北京一半是香港。那他请我策划的时候，我就说我要做的是内地跟香港的合作，那我就请了柯俊来参与，我就借了林冲的故事来讨论一个体制怎么演变回另外一个体制，或者有一个体制里面怎么走到另外一个体制里面去。我没有说他要离开了这个封建体制，走到一个山上面去做强盗不讲这些具体的，只讲离开
去哪里，然后要离开的时候他要怎么决定。所以这个就是野奔原来的故事。那我将这个挪威，这个因为挪威那个时候是他们给了我40分钟，我就将40分钟里面将斯奈安，将李开先将林冲，将柯军，这四个人的身份跟他们的背景都调来调去。然后我就因为那个时候我一直在跟柯军讨论他，因为他常常跟我说国内很困难嘛，他也面对很多问题，我也很同情他，但是我也明白这个体制怎么大，你怎么去处理呢所以这个舞台就变了一个怎么说呢，一个道白的一个地方他在台上到底他在演李开先，还是在演林冲，还是在演的施耐庵，还是在演自己 OK 那这个就变了其中一个题目了那另外一个题目就是他我替他画脸这个过程变了一个背景里面的一个场景，所以这个脸是慢慢越画越清楚变了一个脸谱，然后慢慢又越画这个脸谱都不见了，就变回他原来的自己所以这个大概就是这样 OK， 这个是当初开始的林冲讲体制，离开体制去另外一个体制。因为我每一次跟他们合作做唱作的时候，都要问他们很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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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讨论很多问题然后讨论很多他们可能会思考的一些事情，包括下一步会怎么样，下一步是不是你可以控制到的，下一步跟上一步的关系在哪里。那我是用他们传统戏曲里面有一个身段，然后他们这个身段里面去了这个阶段就一定有下一步，就踩出去之后他脑袋里面在想什么，上一步跟下一步，这个是舞台上面尤其是城市化的中国传统表演艺术的话，一步跟着一步是怎么样都是很多既定的规矩
所以拿出来讨论是对他们有会有很多反思的。我想对柯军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经验，所以在此之后他就一直跟我说，荣老师能不能再重新再去排这个夜奔，然后我说可以啊，然后他就说我找两个年轻人来你来排他们好不好，我说也可以啊，然后柯军就打电话来说我两个年轻人都不干了，我问他们发生什么事情，他说他们都觉得昆剧没有什么未来，一个就去当兵了。所以我在想林冲是逃离这个军队的，这个真是一个讽刺。另外一个说他想做导演，他不想做演员，他就去北京申请电影学院。然后没多久柯军又来找我说有一个回来了那个就是杨洋。 OK， 两个，一个去当兵的那个当然没有回来，他去当了兵，那个回来那个是好像是电影学院没有收他，他又回来，然后我就说 OK， 一个也可以，那我就开始跟杨洋做很多工作坊啊，比如说我会说你这个城市里面你这做这一步之后再做哪一步 OK， 那我说啊，我要不要将它反转来，先做 A 再做 B， 你先做 B 再做 A， 看看这个感觉怎么样 OK。 我们做了很多这样的实验。另外一个实验我是说你将所有的动作或讲你的绑住你的手，然后你就心里觉得你要做所有的动作，然后你就做吧，所以他的身体就不断哎呀这样动又这样动又这样，这个也是一个很有趣的经验。对他来说尤其是他第一次做这种 isolation， 就是一个这样的一个身体动作的一个局部的一个实验 OK。 那他做完之后我也跟他有很多讨论，我想对一个年轻的演员来说，一个是他的师傅叫他做他就做了，所以他也没有什么其他，就是说原来这个就是实验 OK。 当时我觉得慢慢我就在跟他讨论关于排练的时候排练室是怎么样，你穿什么衣服排练，然后我觉得最有趣的就是你有一个动作我觉得很有趣，就是他站在哪里，然后他的右脚向上面贴，然后前面这个大带就飞到这个肩膊上面去 OK， 然后他就这样这个又放下来之后又再贴一次，然后我就说能不能贴十次他就不断贴贴贴贴贴，我就说哎呀这个大太子好有趣，这么原来服装里面这个动作，有了动作之后才有这个服装，还是有了这个服装才有动作，他就跟我说我不知道。后来我就写了一段声音请他们录下来，就是全是由头到尾就说我不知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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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我说你怎么可以不知道，你做的事情怎么可以不知道所以这个就是夜奔时候我们做的很多对话，有些对话就变成这个剧场里面的一部分，一个就是下一步应该怎么样，在下一步应该怎么样 OK， 这是一个。另外一部分就是我不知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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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那 deconstruct 就是将结构
服装啊、排练时候的一些动作啊，这个其实都是对我来说是我觉得是一个切入点，因为我要了解更多他们做的事情。那解构的过程里面，只有也启发我重新去思考。解构的过程里面，有些是局部化身体动作啊，另外有一部分是空间啊。我说你全在桌子上面坐，整套都在桌子上面坐，他们就这是一个很对他们说是一个很重要的考验。我说舞台可以很大，也可以很小。如果是怎么小的时候，你怎么做？如果是很大很大，你会用多少空间 ？OK， 所以这个是我一直跟杨洋在发展的，发展到一个阶段，柯钦就进来了。然后柯钦看着自己的徒弟，哇，好厉害啊！他可以慢慢慢慢将他们两个都很熟悉的内容都变得这个样子的话。哇，这个师傅就开始发奋努力了，但也不断很大胆的在做实验。所以一个师傅一个徒弟比两个都是武僧，是的确是有意义。所以后来这个整个实验就变得跟传承有关系，就是一个师傅怎么样，一个徒弟怎么样。